这个新款的轮毂盖再给大家分享一下哈，这个是最新按那种原厂 P 版1:1调的色，不过这个是塑料的话，可能还会有一点点色差。然后安装的话，就是要先把这个海绵给拿掉，第二个就是要在这个边缘贴一圈这个防摩擦的这个海绵垫，因为这种它是包边的嘛，那个轮胎跟这个边缘挤压的话，会有一点点容易磨损到那个轮毂的钢圈。最好是戴手套，如果没戴手套的话是很难掰得下来的。你要用那种就是爆发力，一下一下这样子，对对对，这样子掰，一个一个掰就行了。后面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卡扣都是按这种最新款的卡扣做的，老款的卡扣是那种边缘只有一个钢圈的，那种就容易把那个原车这个轮毂给刮花，然后也没有那么牢固。这种新款卡扣是比较牢固的。气门嘴位置一定要对准，一个位置一个位置压上去就行了。OK 了，这个就是安装完成的效果。它整体的话还是很漂亮的哈。优点的话就是整个轮毂会更显大，因为它把那个边缘给包掉了嘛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这个是按照这个原车的这个7调的嘛，不像其他工厂的那个色彩会比较严重，这种是跟那个 P 版的枪色是差不多的。第三个优点的话就是可以保护这个轮毂钢圈嘛，因为非常多车友他们这一边都是刮蹭掉了。这个缺点的话，第一个就是它安装以后会更加的颠簸，因为它这里是离这个轮胎更近的嘛，如果我们开起来的话，可能会像那个20寸的轮毂一样。第二个缺点就是它这个会影响续航，可能会影响5%左右，因为官方这种轮毂盖它是有这个提升续航的功能的哈，大概是提升5%嘛。那么我们把这个轮毂盖拆掉，换了其他轮毂盖的话就没有这个功效了。第三个缺点就是，虽然我们新款的话都是有赠送这个，就是叫做海绵防刮蹭嘛，但是我觉得久了以后，可能用个1年啊，它还是会慢慢有一点磨损，可能也会有点轻微刮蹭这个轮毂。如果说介意的车也就不要买了哈，因为我是觉得无所谓的。你这个如果你不装这个轮毂盖，你可能开个1、2个月，你边缘这个轮毂会刮蹭的很严重的。安装了这种轮毂盖，它只会轻微的磨损嘛，所以之前我们都是上架卖的，全网都这样卖，就没有说特别的说明。然后最后一个缺点，这个异响是不会有异响的话，已经解决掉了哈。还有一个就是要补充，就是大家安装这种轮毂盖，不要经过那种什么涉水路段。涉水路段的话，这个轮毂盖是会容易掉的，因为水的话它有阻力嘛，它开的会把这个给带走。不单是说这种会掉哈，原厂的轮毂盖也会掉的。很多车友他们之前的轮毂盖都说不见了，就是因为下雨天或者说开涉水路段。下个月还有一款新的，到时候大家可以做个选择。如果急的话就可以先买这一款，不急的话也可以再等一下。